这是历史上。这格萨娃这个就跑赛马，就会按这个传统就开始了。60多个马匹现在卖到了，最高是十几万。哇！最低的是，两三万，就这样有多的很。文化传统吧，这是一个。喜欢这个。喜欢赛马。那个牧民现在是生活好了，十几万买一匹马，这个马赛除了赛马还有其他的用处吗？其他没有用处，就是赛马。只能这个参加赛马节。参加赛马节也。挣不回来这个钱吧？这个是他们自己喜欢嘛，这些都是。不是为了钱，就是因为喜欢赛马。就是，不是为了钱。唐伯，你从沟里唐伯，就听听嘛，他突然就流动安逸，都跟在唐伯他那里。啥如果来两的钱多都他缺家，出来两的都咋的？咋的他就是当个人就是九年三个人，你怕是没干都咋上交？那里就是轮班起来的都做咋没提咋干的哩？21岁就开始参加，对，每年都打第一名。你今天中了多少枪啊？对 ，good 啊，可结实，肯定过就是干了什么？9枪，今天中了9枪，就是，太棒了。你们带他的罗卡西银色巧克力色，你们哪里？罗卡西的是罗，你的罗还能第二块空了些。他那个孩子现在17岁嘛，他已经喇叭已经老了嘛，以后在他来用嘛那个枪。这个枪以前是做什么的？以前是不是用来打动物的？就是。现在还打不打了？不打了。用只能就比赛用嘛，每年都赛马节的时候在比赛用一次嘛。这个枪叫你们藏语怎么说呀？那我们藏语叫庞大。叫什么？庞大。庞大，庞大就是藏枪嘛。藏枪就是庞大。